武道学院广场上，学生们正依次进行请神仪式。陆恒老师大力夸赞赵浩请出的神明位格最高。轮到安阳时，赵浩却傲慢嘲讽，称安阳资质低下，只有全校第一的未婚妻冯连雪给他撑门面。安阳毫不客气地对回好狗不挡道，随即踏入法阵，异变突生，法阵黑气弥漫，大地震动，黑色闪电在空气中闪烁。学生们满脸疑惑，毕竟请神本该金光普照。陆恒更是大惊失色，斥责安阳召唤邪神。赵浩在一旁冷嘲热讽，可下一秒，紫气铺满苍穹，一朵青莲遮蔽天空，空间剧烈震颤，甚至出现裂痕，宇宙星河都在倒转。全世界的强者纷纷抬头，只见通天教主骑着魁牛的虚影浮现，抛下一把生锈铁剑，收安阳为截教外门弟子，赐名诛仙剑。安阳大喜谢恩，赵浩却不以为然，认为生锈铁剑不值一提，还想凭借海神波塞冬所赐的三叉戟捉拿安阳。陆恒暗自盘算，想借纵容赵浩除掉安阳，掩盖学生召唤邪神的事实。赵浩手持三叉戟冲上前，安阳挥动诛仙剑格挡，三叉戟应声而断。陆恒见状震惊不已，意识到诛仙剑绝非凡品，随即爆发气势，指责安阳勾结邪神，损坏同学神兵，要将他关入禁闭室。禁闭室内，安阳看着手中的诛仙剑，暗自吐槽众人将通天教主误认为邪神，同时警惕着陆恒的不轨之心。突然，金光从袖剑中迸发，诛仙剑化作人形剑灵，自称诛仙，受通天教主之命，既要护安阳周全，也要传授他截教仙法，助他破碎虚空，前往洪荒3000界。剑灵一直点在安阳额头，安阳半小时便仙法入门，踏入炼气境界。此时，未婚妻冯连雪赶来，她坚信安阳不会被邪神蛊惑，承诺会想办法救他出去，这让安阳打消了对退婚戏码的猜测。冯连雪离开后，陆恒果然带着炼气丹前来，想要交换诛仙剑，被安阳断然拒绝。陆恒恼羞成怒，威胁安阳勾结邪神乃是死罪。可就在这时，刺耳的警报声响起，金丹境界妖物燕翅鹰王入侵学院，危机等级达 SSS 级。陆恒见状，放下狠话后，匆匆离去御敌。另一边，广场上的赵浩还在怨恨安阳毁了他的神兵，让他当众出丑，甚至打算雇人对付安阳的家人和未婚妻。没等他付诸行动，燕翅鹰王便出现在上空，翅膀扇动间，滔滔火焰喷涌而下。赵浩和身边的学生瞬间被烧成灰烬。燕翅鹰王狂笑着宣布，要吞噬10万魂魄，助力自己突破元婴之境。学院广场已成一片火海，许多师生受伤倒地。陆恒捂着流血的腹部，心中只有逃跑的念头，且逃跑前一定要夺走诛仙剑。面对其他老师的求助，他全然不顾，扭头就冲向禁闭室。禁闭室内，陆恒捂着伤口，阴险地要求安阳交出诛仙剑。见安阳拒绝，便露出真面目，声称杀人夺宝也无人知晓。安阳此时担忧冯连雪的安危，询问剑灵能否斩杀金丹妖物。剑灵淡然回应简单。陆恒还在疑惑是谁在说话，身后便出现白色法阵，4翼男性天使虚影展开翅膀，覆盖整个回廊。陆恒狞笑着发起攻击，而诛仙剑金光大放，化作金光脱手飞出，瞬间贯穿回廊，洞穿陆恒胸膛与天使虚影，两人当场毙命。金光继续直冲云霄。此时联邦援兵龙震海脚踩飞剑赶来，看到下方一片火海，正懊恼来晚一步，一道金光从他身后飞过，脸颊被划出浅浅血痕，让他惊出一身冷汗。广场上，冯连雪受伤半跪在地，燕翅鹰王盘旋在他上方，准备将这位人族天骄吞噬。就在冯连雪绝望之际，金光从燕翅鹰王身后飞来，刺入其体内，鹰王体表出现金色裂痕，随即崩碎死亡。诛仙剑变回生锈铁剑，直冲云霄。冯连雪震惊不已，发现这把剑和安阳的一模一样。龙震海御剑落地，看着燕翅鹰王的尸体，惊叹这半部元婴的妖物竟被一剑泯灭，猜测救场之人实力仅次于剑圣拓跋浮生。冯连雪向龙震海求助，希望他能救出被误认为勾结邪神的安阳。龙震海答应与校长沟通，同时好奇是谁斩杀了妖物。一旁的学神 A 突然插嘴，称是邪神赐给安阳的诛仙剑所为。冯连雪顿时大惊失色。与此同时，禁闭室内，金光飞入安阳手中，变回袖剑。安阳正惊叹洪荒体系的强大。龙震海、冯连雪等人便来到了禁闭室门口，看到陆恒的尸体，学生 A 满脸惊恐，龙震海则直接询问安阳是否为正道防卫。在得到肯定答复后，他直言相信安阳。就在龙震海准备放安阳出来时，广场上空出现一条奔腾的虚幻河流。赵家主赵无天从浪涛上跃下。赵无天是与龙震海并称的4大天王，此次前来是为了寻找杀害儿子赵浩的凶手。他通过读取老师的记忆，得知赵浩的死与安阳有关，当即怒火中烧，发誓要一命还一命。校长办公室内，赵无天怒气冲冲地要求洪校长交出安阳，声称安阳故意害死赵浩。副校长陈广见状，想借机让赵无天欠自己人情，主动表示知道安阳的下落。禁闭室内，龙震海看着安阳手中的袖剑，冷汗直流，连忙改口称赐剑神明并非邪神，只是行事低调。他正准备放安阳出来，安阳却手持诛仙剑一斩，轻易切开铁栅栏门，剑气余威，还削断了龙震海额头前的几根头发，让龙震海惊觉这是诛仙剑的警告。此时，赵无天只身闯入，怒喝着询问谁是安阳。冯连雪急忙上前解释，却被赵无天释放的气势震得倒退几步，嘴角一血。安阳扶住冯连雪，冷言嘲讽赵无天父子如出一辙，都是乱吠的狗。赵无天彻底被激怒，禁闭室开始地震，他身后水流缠绕，形成巨大漩涡，顶破天花板，脚下地面开裂，海神波塞冬的虚影出现在他身后。龙震海大惊失色，没想到赵无天对付一个学生竟请出海神，直呼他疯了。
建筑废墟上，安阳扶着冯连雪，诛仙剑化作的金光防护罩将两人护住。剑灵站在前方，冯连雪以为是龙震海救了自己，龙震海却坦言是诛仙剑的剑灵所为。赵无天看着剑灵，阴沉地表示要夺取神兵，由赵家掌管。安阳冷厉下令，让诛仙送赵无天父子团聚。赵无天怒笑，认为安阳不自量力，随即与波塞冬虚影各持一把三叉戟，冲向安阳。大量水流被卷起来，缠绕在三叉戟周身。龙震海见状大惊，深知这一招足以夷平学院。剑灵平淡开口，临死前看好了，这一剑可开天门。随后化作金色剑光一闪而过，时间凝固，天地失色。赵无天和波塞冬虚影的动作定格，奔腾的水流也静止不动。昏暗的苍穹云层裂开一道笔直的裂缝，蔓延至天际。海底宫殿内，宝座上的波塞冬胸口凭空出现一道剑伤，金色神血喷洒而出，他惊恐不已，没想到有人能隔着虚影斩伤自己的本体。天地恢复正常后，赵无天身后的波塞冬虚影开始破碎，他胸膛出现剑伤，鲜血喷溅，眼神失去高光，缓缓跪下。龙震海看着倒下的赵无天，震撼不已，追问诛仙剑的来历。安阳告知，这是截教第一圣人通天教主的宝剑之一。话音刚落，赵无天的尸体中钻出一枚金丹，体表出现裂痕，金光从裂痕中渗透。龙震海惊骇大喊，意识到赵无天留有金丹自爆的后手。安阳却毫不在意，称这是毫无用处的后手。他挥动诛仙剑，金色剑光一闪，金丹被横着切成两半，瞬间破碎，光芒消失。冯连雪担忧安阳杀人会被抓，龙震海却暗自腹诽，没人敢与安阳为敌。此时剑灵突然提醒有鼠辈暗中窥伺，随即化作金光脱手飞出，不远处传来一声惨叫，金光飞回来后，术后老师 A 的头颅落地，尸体化作黑气散去。剑灵称其只是一具窥伺许久的傀儡。高楼楼顶，年轻男性拓跋长青嘴角扬起，看着这一切，身后浮现出9个不同神明的虚影，更远处还有一道巨大的黑色半人形阴影。他心中暗道，安阳和通天教主很快就会成为他的囊中之物。安阳被联邦带到审讯室，黎昭月严肃质疑诛仙剑杀人无数，直言其是邪神所赐。安阳眯起眼睛警告，当着他的面说师尊是邪神，须想好死法。诛仙剑随之微微一颤。龙震海吓得连忙打圆场，劝黎昭月不要随意给未知神明贴上邪神标签。安阳起身表示，与其纠结通天教主是否为邪神，不如调查控制傀儡的幕后黑手。随后推门离去，诛仙剑飘在身后。黎昭月怒不可遏，可龙震海离开后，他的面容竟化作拓跋长青的模样。拓跋长青回想起此前与黑上帝的会面，在一片苍白空间中，9道神明虚影被道力捆绑。黑上帝冷漠表示，从未听闻通天教主让拓跋长青炼化他，事成之后封拓跋长青为卷者。拓跋长青决心已定，认为只有黑上帝才有资格自称圣人。大街上，冯连雪等候着安阳，看到他平安出来，喜出望外。剑灵的声音在安阳脑海中响起，告知他考验即将开始，对手是一个自诩黑上帝的家伙。联邦会议室里，高层们围绕通天教主是否为邪神展开讨论，最终决定暂不判定，同时派人盯住安阳，一来防备风险，二来保护他免受天骄遇害事件的波及。经过商议，众人一致同意请出元婴大圆满修士叶青鸾出山。夜晚，安阳在家中盘腿修炼，丹田处的金色气旋吸收着空气中的金色粒子，逐渐化为虚幻半透明的金色小鼎。安阳成功突破至筑基之境。剑灵解释，此方世界修炼体系薄弱，这只是正常修炼速度。就在这时，叶青鸾通过窗户进入卧室，表明自己是受联邦所托，前来盯着并保护安阳，还提及最近天骄遇害与黑上帝有关。安阳打断他，直言早已知晓黑上帝的存在，这让叶青鸾震惊不已。同时，他也察觉到安阳的筑基境界和剑灵深不可测的修为。安阳带着叶青鸾回到残破的武道学院，学生们看到安阳自由活动都十分惊讶，有人猜测是冯连雪走的关系，也有人被叶青鸾的美貌吸引。叶青鸾调侃安阳如此坦荡，不怕幕后黑手偷袭。安阳自信回应，怕的是他不来。校长办公室内，拓跋长青手持染血长剑，洪万里与陈广的尸体躺在地上。他看着窗外，知晓叶青鸾是联邦派来保护安阳的，随即操控黑气钻入2具尸体，让他们化作丧尸傀儡，命令其去叶青鸾身边自爆金丹。联邦总部内，工作人员查到狩猎天骄的幕后黑手是剑圣拓跋福生的长子拓跋长青，可拓跋福生正在闭关，众人无奈表示，若不出动2位以上元婴大能，难以制止拓跋长青。武道学院广场上，剑灵察觉到危险，提醒叶青鸾前方2人有异常。叶青鸾起初不信，可下一秒，洪万里和陈广的傀儡腹部钻出金丹，绽放金光后引发剧烈爆炸，数座建筑被摧毁，蘑菇云腾空而起。叶青鸾衣衫凌乱，嘴角溢血，而安阳在剑灵的保护下毫发无损。拓跋长青现身，冷笑称虽没伤到安阳，但成功炸伤叶青鸾。他表明自己已成为黑上帝最忠诚的侍奉者，要将安阳和叶青鸾一同炼化。拓跋长青身后浮现9道黑气弥漫的神明虚影，手持长剑发起攻击。叶青鸾背后出现法阵，赫拉虚影射出红色光束与之碰撞，红黑相间的光束冲天而起，大地震动，高楼开裂。安阳分析，拓跋长青实力不止于此，黑上帝尚未现身。果然，拓跋长青展开双臂，大喊请黑上帝现身。巨大法阵在他身后浮现，9道虚影被吞噬，黑气凝聚成无五官的巨人黑影，向叶青鸾抓去。安阳下令让诛仙帮叶青鸾一把。剑灵抬起手，虚握间一只淡金色半透明大手出现，牢牢困住黑影和拓跋长青。随着剑灵隔空一握，黑影被捏爆，拓跋长青浑身喷血，骨头尽断，气绝身亡。叶青鸾惊骇于拓跋长青被一剑秒杀，可剑灵提醒黑上帝本尊即将神降。拓跋长青的尸体释放大量黑气，污染整片天空，白天变为黑夜，巨大白色漩涡在空中形成。黑上帝的法相身躯从漩涡中钻出，背后浮现出往下淌血的黑色虚幻十字架。学院另一处广场，冯连雪和师生们都被迫跪地颤抖，众人认出天上的是邪神。冯连雪满心担
担忧安阳的安危。联邦卫星监控室里，工作人员发现云海省发生邪神降世事件，危险等级为灭世级，当即启动云海省的最高防御机制斩神大阵。云海省各处亮起数十道光芒，化作光束直冲云霄，相互连接，形成覆盖全省的法阵。龙震海和2位修炼强者抬头看着这一幕，震惊不已。龙震海还暗自猜测，这邪神会不会就是安阳请出的通天教主？斩神大阵凝聚能量，化作巨大的发光神剑向黑上帝飞去。黑上帝不屑冷笑，爆发黑气，化作漆黑稀释大剑，与神剑激烈碰撞，最终黑气碾压时吞噬光芒，神剑崩碎。黑上帝隔空一握，斩神大阵的法阵图案支离破碎，云海省地动山摇，再次陷入昏暗。叶青鸾绝望喃喃，连斩神大阵都无法奈何黑上帝，人类恐遭劫难。安阳询问剑灵能否斩杀黑上帝，剑灵却表示没机会了。下一秒，安阳便眼前一黑，意识陷入混沌，再次睁眼，安阳已身处截教炼丹大殿，古朴国风的神殿内，巨大炼丹炉旁火龙火凤翻飞，通天教主背负双手站在虚幻青莲上。通天教主告知安阳，这炉丹药缺一味大药，而黑上帝正是那味药。随后赠予安阳一张金色灵符，可召唤他的虚影，让安阳带黑上帝回洪荒。安阳领命，手持灵符回到武道学院广场。叶青鸾正为无法保护安阳而自责，安阳却嘴角扬起，抛起灵符，大喊请通天师尊降世。灵符化作巨大青莲，遮天蔽日，功德紫气掩盖黑气，空间震颤，星河倒转。通天教主骑着魁牛的巨大虚影踏空而来。叶青鸾看着通天教主的虚影，失望表示只有神明本体才能与黑上帝抗衡。安阳却不屑回应，黑上帝根本不配与洪荒圣人相提并论。叶青鸾满脸困惑，不解洪荒神话是什么体系。联邦高层紧急会议室里，众人盯着雪花屏的大屏幕，焦虑不已，担忧人类在斩神大阵被破后再无胜算。就在这时，卫星监控恢复画面，先是出现安阳和受伤的叶青鸾，随后黑上帝和通天教主的身影相继出现。可下一秒，通天教主瞥了眼镜头，大屏幕便直接裂开冒烟。武道学院的师生们颤颤巍巍站起来，看着天上的巨大青莲。学生 A 认出这是安阳请神时的天地异象。冯连雪又喜又忧，喜的是安阳请出通天教主对抗邪神，忧的是自己实力太弱，根本帮不上忙。黑上帝疑惑询问通天教主为何不以真身露面，通天教主淡然回应，要敲碎他的牙，拔断他的舌，剥了他的皮，再丢进丹炉炼化。黑上帝怒不可遏，身上黑气四溢，空间动荡，伸手向通天教主抓去。通天教主眼眸一冷，抛出清平剑，剑光分化万千，密密麻麻悬浮于高空，如倾盆大雨般向黑上帝落下。安阳向叶青鸾解释，洪荒圣人全知全能，永恒不灭，一念开天辟地，逆转生死，易如反掌。叶青鸾还在震撼之际，便听到黑上帝的痛苦惨叫，无数清平剑刺穿黑上帝的漆黑大手，刺入他的法相身躯。黑上帝身上插满剑光，黑气溃散，背后的虚幻十字架崩碎，庞大躯体重重砸向大地，砸毁10几座建筑，最终露出金色神血横流的正常体型。空中的万千清平剑合为一体，回到通天教主手中，魁牛驮着他的虚影飞下来。黑上帝躺在废墟大坑中，茫然自语，连反抗的力量都没有。随后他猛然惊醒，意识到只要杀死安阳，通天教主的虚影便会消失，当即浑身黑气四溢，向安阳冲去。叶青鸾大惊失色，想要阻拦，却因伤势过重喷出一口血，只能眼睁睁看着黑上帝逼近安阳。安阳冷漠看着冲来的黑上帝，下令让诛仙斩了他。诛仙剑褪去锈迹，化作崭新的巨大金光神剑，拖拽着金色流光，瞬间穿透黑上帝的身体，将他钉在地上。大地震动，裂缝如蜘蛛网般蔓延。通天教主一挥手，黑上帝身上的金色神血被无形力量挤压坍缩，化作一枚黑色丹药。伴随他的惨叫，丹药和通天教主的虚影灵符一同飞入安阳手中。安阳正疑惑如何将丹药送入洪荒，剑灵表示由他来送。人形剑灵化作诛仙剑，一剑隔空斩向苍穹，天空空间支离破碎，一道巨大的金光豁口出现，豁口另一侧是洪荒世界的山川河岳，仙家洞府。无数洪荒异兽清晰可见，缕缕金色仙气蔓延而出，化作金色仙鹤飞腾。下方的师生们彻底震惊，冯连雪喃喃自语，猜测这一切都是安阳所为。希腊神殿、埃及神殿、海神神殿内，众神纷纷抬头，或惊讶，或贪婪，或惊恐，都感受到了这股连接2个世界的强大力量。叶青鸾呆滞地看着天空的空间豁口，吐槽剑灵太过乱来。剑灵化作人形，抓住安阳的手腕，两人一同化作金光，冲入豁口，遁入洪荒。天地异象骤然消失，阳光明媚，白云飘荡，一切恢复平静。安阳再次来到通天教主的炼丹大殿，将黑色丹药献给通天教主。通天教主十分满意，承诺丹药炼完后赐他一枚，还会赠予一头坐骑，让他与诛仙剑一同去御兽大殿挑选。御兽大殿内，各种洪荒凶兽被铁链拴着，冲着安阳和剑灵咆哮。剑灵建议不要选成年坐骑，他们难以驯服，可能会失主。安阳询问是否有既好相处又厉害的坐骑，剑灵便带他找到了被铁链拴着双脚的白毛红瞳小龙女。安阳一眼相中了小龙女，剑灵挥手破碎锁链，小龙女乖巧行礼，称呼安阳为主人。通天教主掐指一算，知晓诛仙剑帮安阳选了最有潜力的坐骑，便顺水推舟将龙女正式赠予安阳。御兽大殿内，安阳询问小龙女是否有名字，得知她没有后，便为她取名白狸。白狸喜极而泣，投入安阳怀中。随后，白狸化作巨大白龙，撞碎空间，带着安阳和剑灵返回武道学院广场。叶青鸾看到白龙，惊得目瞪口呆。白龙落地后，白狸化为人形。安阳向叶青鸾介绍，这是通天教主赠予的坐骑。叶青鸾震撼不已，感慨圣人太过慷慨。叶青鸾告知安阳，联邦已得知黑上帝被擒获的消息，决定邀请他加入联邦，并给予丰厚奖赏。安阳随口询问是否有1个亿，叶青鸾表示奖赏远比这丰厚。希腊神殿内，宙斯与赫拉商议，认为洪荒世界隐藏着晋升更高位格的秘密，决定尝试杀入洪荒夺取天才地宝。
联邦高层会议室里，众人讨论该给安阳何种奖赏。有人提议给予家人优待福利，有人则建议让他进入堕落天使秘境。尽管该秘境死亡率极高，但以安阳的筑基境界，完全有资格参与。武道学院广场上，冯连雪焦急地向安阳跑来，上下打量，确认他没有受伤。叶青鸾见状揶揄安阳，想要收冯连雪为徒，安阳却直言叶青鸾太弱，想让冯连雪拜诛仙为师。剑灵表示由安阳决定，冯连雪感动不已。叶青鸾接到联邦通知，告知安阳获得进入堕落天使秘境的机会。与此同时，一处巨大瀑布前，两道联邦工作人员正议论剑圣拓跋浮生是否会因长子拓跋长青之死提前出关。话音刚落，瀑布爆开，一道白光直冲云霄，剑圣已然出关。空中，拓跋浮生御剑飞行，半张脸正常，半张脸狰狞。心魔在一旁不断蛊惑，让他为儿子报仇。拓跋浮生咬牙切齿，强压下心中的杀意。叶青鸾向安阳和冯连雪介绍，堕落天使秘境是1000年前邪神陨落后形成的，只有30岁以下的天骄才能进入。冯连雪听到秘境名字，瞬间脸色发白，因为她的姐姐冯妙云5年前进入秘境后便杳无音信。安阳看出冯连雪内心仍坚信姐姐活着，当即决定进入秘境寻找，有诛仙在，定能确保安全。冯连雪感动落泪，叶青鸾则在一旁暗自羡慕。次日，安阳、叶青鸾和白离来到人类联邦总部大厦，一众联邦高层列队迎接，高层递上合约，年薪高达1亿元。安阳签下名字后，一名叫胡媚的女子走来，阴阳怪气的嘲讽叶青鸾，还觊觎安阳的美色。叶青鸾毫不客气的反击，揭露胡媚私生活混乱，身患传染病。武道学院上空，拓跋浮生御剑漂浮，心魔再次蛊惑他杀害学院众人泄愤，被拓跋浮生厉声呵止。叶青鸾提醒安阳，胡媚的双修对象之一便是拓跋长青，他很可能会记仇。随后便转身回去探查胡媚的动向。安阳接到高中死党李克的电话，邀请他和冯连雪参加老同学聚会，还想展示自己请出的神明。KTV 门口，李克看到安阳、冯连雪和白离，误以为白离是安阳的妹妹，得知白离是神明赐予的坐骑后，震惊的当场崩溃，直言想要改姓神明。进入包间后，有同学酸味十足的嘲讽安阳配不上冯连雪，被李克当场怼回。突然，剧烈的地震袭来 ，KTV 内的同学们惊慌失措。白离告知安阳有不速之客，随后便听到拓跋浮生的声音在空气中回荡，询问安阳可否出来一见。安阳无奈叹气，没想到一天都不得安宁。安阳带着冯连雪、白离和一众老同学走出 KTV， 抬头便看到拓跋浮生御剑悬空。李克得知眼前之人是剑圣拓跋浮生，且安阳杀了他的儿子后，吓得脸都青了。拓跋浮生表示并非来寻仇，只是想换个地方和安阳谈谈。安阳让冯连雪放心，随后答应拓跋浮生的请求。拓跋浮生御剑离去，安阳吩咐白离跟上。白离身上白光大放，化作一条巨大的白色巨龙。安阳跃上龙首，龙吟一声后冲天而起，惊呆了在场的所有同学。高楼楼顶，拓跋浮生负手站立，长剑在身后漂浮。白龙落下，白离化为人形。安阳表明来意，拓跋浮生告知安阳。拓跋长青是自作孽不可活，他不会替儿子报仇，但自己有心魔，时常蛊惑他杀害安阳。此次前来是提醒安阳最近务必多加防备。安阳听后询问剑灵能否斩灭心魔，得到肯定答复后，便向拓跋浮生表示不必压制心魔，他可以帮忙铲除。拓跋浮生摇头表示自己已是半步神明，心魔没那么容易铲除。安阳让剑灵现身，拓跋浮生看到神兵器灵，震惊不已，没想到剑灵竟堪比一尊神明，这才明白安阳为何能杀死黑上帝。拓跋浮生的内心世界里，心魔察觉到他想借助安阳的力量斩除自己，当即爆发大量黑气，想要强行挣脱。楼顶之上，拓跋浮生面色扭曲，浑身散发黑气，半张脸变得狰狞，身体颤抖，痛苦地捂着心脏。最终心魔彻底控制了他。心魔狰狞大笑，称要先斩了安阳，随即与身后漂浮的长剑飞上高空，隔空一挥，白色剑气劈向烂尾楼，高楼被劈开两半，大地也出现长长的裂谷。白离见状，化作白龙冲破烟尘，直冲云霄。KTV 外的街道上，李克满心担忧安阳的安危，冯连雪则抿着嘴，坚信安阳有神兵和坐骑保护，不会出事。可当远处传来轰鸣，一栋大楼坍塌后，冯连雪再也无法镇定，连忙联系龙震海求助。龙震海接到冯连雪的电话，得知安阳遭遇拓跋浮生的危险，瞬间如遭雷击，手机都掉在了地上。联邦卫星监控室里，工作人员发现云海省再次出现异常能量波动，疑似大成境界修士在战斗。看清是剑圣拓跋浮生后，众人震撼不已。空中，安阳和剑灵站在白龙背上，与拓跋浮生心魔对峙。心魔表示自己还有后手，身后随即浮现出众神之王宙斯的虚影。宙斯左手持盾，右手握着雷电长矛。心魔大笑，认为凭借半步神明之境和宙斯之力，定能斩杀安阳。安阳淡定下令，让诛仙直斩心魔，不伤拓跋浮生本体。剑灵化作金光飞向心魔，心魔让长剑和宙斯的雷电长矛一同迎击，可两者碰撞后，长剑出现裂痕并破碎，雷电长矛也瞬间折断。剑灵的金光一闪而过，贯穿心魔和宙斯虚影，宙斯之盾随之破碎，虚影溃散消失。心魔吐血不止，身上的黑气不断溢出，拓跋浮生的身躯逐渐恢复正常，眼神也恢复清明。希腊神殿内，宙斯看着手中有豁口的雷电长矛，震撼不已，没想到虚影被斩，神气竟也会受到影响。拓跋浮生恢复正常后，向安阳道谢，感慨心魔真的被斩灭了。龙震海御剑匆匆赶来，看到眼前的景象，惊讶战斗已经结束。白离天真的询问安阳，龙震海是否是敌人，要不要杀了他？安阳连忙解释，龙震海是未婚妻的长辈，不可乱来。联邦总部紧急会议室里，高层们得知拓跋剑圣与安阳交手，且安阳毫发无伤，拓跋剑圣受伤的消息后，全都震惊不已。龙震海解释，是拓跋剑圣被心魔控制，安阳出手斩除了心魔。众高层听后更是难以置信。KTV 外的街道上，白龙带着安阳返回，李克和冯连雪连忙上前。拓跋浮生的声音在空中回荡，称今日欠安阳一个人情，日后若有需要尽管联系。李克震撼不已，没想到剑圣不仅不报杀子之仇，还欠了安阳人情。
安阳向众人解释，只是帮了剑圣一个小忙。李克当即那头就拜，直呼安阳为义父。安阳接到叶青鸾的电话，得知他已经知晓剑圣找上门的事，一番简单沟通后便挂断了电话。李克得知安阳认识叶青鸾，再次被震惊到。几日后，安阳和白离乘坐武装直升机前往堕落天使秘境。直升机内，工作人员告知安阳，此次进入秘境的都是大家族子弟，也是人类的绝世天骄。秘境入口处，17位天骄看到安阳和白离，纷纷露出嘲讽之色，认为安阳毫无背景，在秘境中活不了多久。林雨看着白离，心中满是贪婪，想要将这漂亮的人形坐骑据为己有。青铜门缓缓打开，门内出现漆黑漩涡。工作人员提醒众人，秘境传送门3分钟后关闭，半个月后才会重新开启。安阳询问白离能否感受到秘境中有活人的气息，白离点头称有，且气息与冯连雪相似。安阳惊喜不已，确定冯妙云还活着。工作人员担忧白离修为太高，无法进入秘境，白离却自信表示，拆了秘境也轻而易举。随后便和安阳一同走入传送门。联邦卫星监控室里，高层们看着监控画面，担忧此次能有多少天骄活着从秘境出来。秘境内，安阳和白离被随机传送到一片阴森的森林，天上黑云密布。白离察觉到危险，一条巨大的黑蛇妖物从树林中钻出，毒牙滴落的毒液腐蚀地面，冒出墨绿色毒烟。金光一闪，黑蛇妖物脖子出现血线，脑袋落地。安阳手持诛仙剑，平淡的说了句聒噪。监控室里的高层们看到这一幕，震惊不已。随后，画面中闪过一只巨大妖物的尸体，安阳和白离站在尸体旁，每具尸体都鲜血淋漓。安阳询问白离能否感知到冯妙云的位置，得到肯定答复后，便让白离开路，将沿途妖物全部斩杀。白离抬起右手，天空凝聚出一只遮天蔽日的虚幻灵力巨掌，滚滚雷霆在巨掌周身闪烁，随后猛地坠下，大地山崩地裂，满目疮痍。秘境内的其他天骄感受到震动，抬头看到巨掌，满脸惊恐，不知是何种强大妖魔所为。安阳看着满目疮痍的秘境，惊讶白离这一掌几乎毁了半个秘境。联邦卫星监控室里，高层们看到巨大的掌印，震惊地发现秘境被毁，纷纷猜测是安阳所为。秘境内的昏暗溶洞中，漆黑棺椁里的冯妙云突然睁开双眼，身体漂浮而起，背后缓缓长出一对漆黑的天使翅膀，黑色羽毛散落。他愤怒地大喊：“是谁摧毁了他的复活大阵？”溶洞随之剧烈颤抖，碎石纷纷落下，高大的山峦开始震动崩塌，一道黑光冲天而起，在空中形成遮天蔽日的巨大黑色法阵，周边闪烁着暗紫色电弧。被长黑色双翼的冯妙云漂浮在法阵之下，翅膀展开，狂风呼啸。黑色羽毛漫天飘落，秘境内的天骄们抬头看到这一幕，震惊不已。没想到陨落的堕落天使竟然复苏了，纷纷表示秘境的危险远超预期。安阳和白离看着空中的冯妙云，白离告知安阳，冯妙云已成为半具傀儡，杀了邪神意志就能让他恢复神智。联邦卫星监控室里，警报声响起，高层们得知堕落天使复苏，危险等级为灭国级，全都惊恐不已。林雨看到空中的冯妙云，认为这是机缘，若能得到堕落天使的力量，再夺取安阳的坐骑，便能一步登天。一根黑色羽毛飘落在他肩膀上，林雨惊喜不已。可羽毛突然化作黑烟，将他的手掌覆盖，手掌瞬间消融，化作血水，地面都被腐蚀出坑洞。林雨发出惊恐的惨叫。秘境内大量黑色羽毛飘落，一头头妖物倒地死亡，身躯被溶解大半，黑气从尸体中冒出，向冯妙云汇聚而去。冯妙云吸收黑气后，背后再长出4对巨大的黑色翅膀，变成6翼天使，狂风更加猛烈。联邦卫星监控室里，工作人员焦急的汇报，短短10秒就有多位天骄陨落，且数量还在不断增加，高层们一筹莫展。有人突然想到安阳还在秘境中，认为他或许能应对危机。安阳看着空中的冯妙云，询问白离能否对付。剑灵告知白离修为与黑上帝相当，而堕落天使只是蝼蚁。白离流着口水，询问安阳能否吃掉冯妙云体内的邪神。得到许可后，白离身上雷光涌动，化作巨龙冲天飞起。秘境内的天骄们被威压逼得单膝跪地，浑身颤抖，根本无法请出神明虚影，只能惊恐地看着空中的白龙和6翼天使。冯妙云看着白龙，竟看不透他的根底，疑惑询问为何同为神明，白龙要破坏他的复活大计。白离化为人形，踩着雷浆凌空而立，天真的表示是主人要杀他，还称自己饿了，想要吃掉冯妙云。冯妙云震怒，翅膀一震，漫天羽毛凝聚成一杆黑色长矛，向白离投掷而去。长矛所过之处，空间都在支离破碎。联邦卫星监控室里，工作人员汇报，此次能量密度仅次于邪神黑上帝。秘境内，安阳和剑灵被金色保护罩笼罩，剑灵平淡的表示战斗已经结束。白离伸出手，在长矛离鼻尖仅剩几厘米时稳稳抓住，随后一用力，长矛便被握至崩碎。冯连雪满脸愕然，不敢相信自己全力一击竟被轻易破解。白离微笑着表示轮到自己了，身上雷光缠绕，手臂出现龙鳞，高空凝聚出一只遮天蔽日的半透明龙爪，向冯妙云抓去。冯妙云惊恐万分，将6翼翅膀合拢成巨大黑色圆球保护自己，可龙爪狠狠握住圆球，瞬间将其捏碎。冯妙云喷出一口血，浑身颤抖。白离隔空一抓一扯，一团人形黑雾从冯妙云体内被扯出，黑雾惨叫着被白离一口吞下。黑云散去，阳光照下，安阳感叹白离比邪神更像邪神。剑灵则询问是否需要灭口。看到这一幕的人被安阳拒绝。白离带着昏迷的冯妙云落下，安阳揉着他的脑袋夸赞不已。秘境内侥幸存活的天骄们颤抖着站起来，震撼于神明层次的战斗，纷纷感慨邪神败了，自己竟然活了下来。联邦卫星监控室里，高层们看到监控画面恢复正常，得知邪神陨落，且安阳在半个月内连斩2尊邪神，全都呆滞不已。
白离从冯妙云身上找到一枚刻有李字的令牌，安阳猜测这是某个李姓世家子弟的物品。安阳抱起昏迷的冯妙云，示意剑灵和白离准备离开。剑灵一挥手，金光从天而降，笼罩整个秘境，地动山摇，空间裂开，密密麻麻的裂缝，一道巨大的空间裂缝出现，外面便是完好无损的外界。联邦卫星监控室里，工作人员发现有人在秘境内打碎空间，强行离开。高层们则震惊地意识到，整个秘境都被一击摧毁了。1日后，医院病房内，冯妙云缓缓睁开眼睛，冯连雪欣喜不已，向姐姐介绍是安阳救了她。安阳取出那枚李字令牌，询问冯妙云是否记得。冯妙云看到令牌，陷入回忆，想起5年前在秘境中自己重伤倒地，李家大小姐李如玉手持长剑，告知她李家要将她作为复活堕落天使的容器。李家族院内，李家家主李纵横与长女李如玉正在下围棋。一名李家子弟匆匆跑来汇报，堕落天使秘境几乎被夷为平地，且与一个名叫安阳的天骄有关。李纵横捏碎棋子，眼中杀意沸腾，询问安阳的名字。一声龙吟响起，李纵横、李如玉和李家子弟抬头望去，只见白龙飞在李家上空，滚滚雷云汇聚，雷霆闪烁。安阳、剑灵站在龙首上，俯瞰着下方的李家族弟。安阳询问剑灵，暗截教的行事风格该如何处置李家？剑灵平淡回应灭门。回忆起冯妙云在医院的叙述，安阳确定李家勾结邪神，意图复活堕落天使，便向李纵横表明来意。直言此次是来灭门的。李如玉大惊失色，告知父亲就是安阳毁了秘境，破坏了天使大人的复活大计。李纵横愤怒地表示，安阳太过狂妄。随后周身雷电缠绕，雷神之锤凭空出现，他高举战锤，大喊请雷神降世。带有微小电弧的法阵出现，数米高的雷神托尔虚影在他身后显现，更多电弧在空气中闪烁。李纵横下令让李家子弟诛杀安阳，替天使大人报仇。雷神神殿内，雷神通过神镜看到安阳、白离和剑灵的身影，得知宙斯邀请奥丁商议洪荒世界的事，便决定亲自前往，还让神扑备好神驾。联邦总部内，工作人员向高层汇报，安阳出现在李家族地，即将与李纵横开战。叶青鸾的投影随之出现，告知众人李家与邪神勾结，安阳是为了铲除李家而来。李纵横感受到力量在增强，以为是雷神赐予神力，狂喜之下举起雷神之锤，身后的雷神虚影绽放雷光，一道巨大雷霆向安阳劈去。安阳身边，剑灵化作金色圆形保护罩，将3人护住。雷霆劈在保护罩上毫无作用，反而四处流窜，击中下方的李家建筑，大量房屋崩塌燃烧。剑灵化作诛仙剑落入安阳手中，安阳冷漠下令让诛仙将李纵横背后的神明一并斩了。安阳一剑劈下，天地变色，恐怖的金色剑气覆盖整个李家，空间碎裂，大地震颤。李家族地被一分为2，中间出现巨大沟壑，两侧仅剩少量房屋，沟壑甚至蔓延到远方。安阳默然宣布，李家今日过后将不复存在。雷神神殿内，雷神刚坐上神驾车辇，空间突然震动，一道金色神剑从破碎的空间中飞出，贯穿了整个神殿。雷神面色呆滞，与车辇一同被一分为2，金色神血飙溅，神仆们惊恐地发现雷神陨落。联邦总部内，工作人员汇报李家被灭门的消息，高层们震惊不已。叶青鸾表示李家罪有应得，而高楼楼顶的狐媚看着李家族地的方向，舔了舔嘴唇，对安阳愈发心动。希腊神话风格的大殿内，宙斯与奥丁商议结盟。宙斯表示愿意将洪荒机缘分奥丁1/3，自己留1/3，剩下的给白上帝。奥丁正犹豫时，突然感受到儿子雷神的死讯，愤怒起身，得知凶手来自洪荒，当即同意结盟，是要为儿子报仇。医院病房内，冯妙云询问安阳李家的情况，安阳取出刻有李如玉和李纵横名字的血淋淋令牌，告知他李家已被灭门。冯妙云震撼不已，对安阳充满感激。夜晚，安阳在家中盘腿修炼，丹田内的小鼎逐渐变为圆润金丹，金光直冲云霄，照亮夜空。安阳成功突破至金丹之境。剑灵解释，这是因为安阳曾去过洪荒，吸收了那里浓郁的灵气。门铃响起，门外传来冯连雪的声音，白离却告知安阳，外面不是主母的味道。安阳眯起眼睛，意识到事情并不简单。漆黑环境中，狐媚戴着诡计之神洛基赐予的人皮面具，变成冯连雪的模样，模仿她的声音。她心中盘算，只要与安阳双修，让他染上情欲之毒，就能夺取他的神兵和坐骑。安阳打开门，狐媚假装崴脚向他扑去，安阳侧身躲开，狐媚摔倒在地。安阳冷漠地揭穿他的伪装，称他演得太假，还提起叶青鸾说过他身患传染病。狐媚意识到安阳观察力敏锐，当即吐出白雾遮蔽视线，转身逃跑。安阳取出手机拨打叶青鸾的电话，告知他有兴趣劫杀狐媚吗？夜空中，狐媚撕开人皮面具，恢复本来模样，却被叶青鸾凌空拦住。狐媚背后出现洛基虚影。叶青鸾也召唤出赫拉虚影，两人同时向对方冲去，两道光芒激烈碰撞，照亮夜空。联邦卫星监控室里，工作人员发现云海省出现高密度能量警报，看清是叶青鸾与狐媚在战斗，且安阳也在现场后震惊不已。夜空中，叶青鸾与狐媚各自倒飞出去，隔空对峙。狐媚威胁叶青鸾，若再动手，就以整座城市的人命陪葬。叶青鸾愠怒不已，却又无可奈何。联邦总部内，高层们得知情况后，决定通知附近的元婴大能前去劝阻。安阳站在白龙背上，看着下方对峙的两人，叹气表示已经给了叶青鸾机会，可他不中用。随后下令让诛仙斩了狐媚。诛仙剑绽放金光，脱手而出，瞬间从背后洞穿狐媚的神明虚影和胸膛。狐媚瞪大眼睛，口吐鲜血，满脸惊恐。龙震海御剑赶路，看到空中的白龙，又看到狐媚从空中坠落，震撼地发现这位元婴大能竟然陨落了。
联邦总部会议室里，工作人员汇报狐媚陨落的消息，高层们震惊于战斗结束之快。紧接着，另一名工作人员带来更惊人的消息：蓝星上所有雷神托尔的神像都破碎了，这位神明很可能已经陨落。广场上，雷神雕像出现裂缝，随后轰然坍塌，路人纷纷惊呼，不知发生了什么。希腊神殿内，宙斯再次劝说奥丁结盟，称只有联合白上帝才能对抗洪荒。奥丁为了给儿子报仇，最终答应。夜空中，叶青鸾吐槽安阳没必要出手，自己也能干掉狐媚。白狄却拆台称两人顶多两败俱伤。叶青鸾好奇狐媚为何招惹安阳，安阳告知他，狐媚缠自己身子，想借双修邪法掌控他。突然，下方城市响起红色警报，通知民众远离雷神托尔的神像。叶青鸾震惊不已，询问之下才得知，雷神竟是被安阳所杀。安阳家中，叶青鸾震撼地确认安阳真的杀了雷神。安阳坦然表示，灭李家时诛仙顺手为之。就在这时，地面突然震动，安阳感受到通天教主的气息，通天教主的声音在空气中回荡，让安阳出来相迎。夜空中，空间震颤出现裂痕，一朵巨大的青莲逐渐绽放，覆盖天空，漫天紫气萦绕。奥丁、阿修罗、白上帝、赫拉等神明的神像广场上，信徒们惊恐地看着天上的异象，纷纷猜测与雷神陨落事件有关。太阳系中，青莲绽放的宇宙星空出现一座座锁链相连的浮空岛屿，岛上是金色的虚幻截教仙宫，龙凤、仙鹤围绕岛屿盘旋。联邦总部楼顶，高层们抬头看着天上的异象，震惊地猜测，这或许就是洪荒世界。夜空之上，魁牛驮着通天教主，四体踩落之处便会出现金莲。龙震海和路人们抬头看着这一幕，震撼地意识到这是圣人降世。安阳、白黎、剑灵和叶青鸾站在屋外，向通天教主行礼。通天教主表示要赐予安阳一粒丹药，服下后炼化30日，可助他脱胎换骨，成仙之路事半功倍。丹药刚出现，苍穹便出现恐怖雷霆。剑灵解释，这是天道察觉到不属于此地的特殊之物，试图引动天劫摧毁丹药，而天道之所以没察觉到它，是因为天道不配。通天教主不屑地冷哼一声，一圈金光横扫蓝星乃至宇宙星空，雷云溃散，雷霆破碎消散。叶青鸾颤抖着感慨，洪荒圣人的力量太过恐怖。通天教主将丹药抛下，安阳欣喜接过，郑重道谢。希腊神殿内，宙斯和奥丁感受到位面壁垒被强行打破，意识到是洪荒神明所为。奥丁愤怒地想要复仇，被宙斯劝阻，等待白上帝到场。白上帝神殿内，白上帝微笑着表示，宙斯和奥丁不过是他操弄的棋子，他定要夺得洪荒圣人的力量。通天教主告知安阳，此方世界有人企图觊觎圣人道果，让安阳斩了此人，便可收他为核心弟子，助他早日登上大罗金仙之境。安阳好奇是谁如此大胆，通天教主表示对方会自行现身。白上帝神殿内，白上帝总感觉被未知存在注视，猜测是洪荒圣人，却仍不死心，是要夺取对方的力量。联邦总部楼顶，高层们看着漫天飘落的星光，震撼于通天教主的力量，纷纷表示联邦需要重新判断安阳的重要性。有人提议给安阳安排与高层相等的最高级别荣誉职务。希腊神殿内，宙斯告知奥丁，洪荒神明已经离开。奥丁虽愤恨不已，却也明白只身一人前去不过是送死。夜晚的街道上，路人纷纷讨论着此前的天地异象。龙震海抬头看着飘落的星光，感叹那是洪荒圣人的神威。安阳家中，安阳吞下通天教主赐予的仙丹，在客厅地板上打坐，体表出现淡淡金光，金色流光在四肢百骸游动，身体缓缓悬浮起来，空气中的灵力被疯狂吸入体内。白黎欣喜地表示，安阳要突破了。一阵气浪从安阳身上迸发，远处一道璀璨金光直冲云霄，照亮夜空。龙震海震惊地意识到，有人突破到元婴境界。安阳丹田内的金丹逐渐化作金色虚幻婴儿，成功突破至元婴之境。紧接着，婴儿脑后出现金色光圈，气浪再次席卷，玻璃全部震碎。安阳又突破至化神之境。叶青鸾震撼不已，直言这突破速度太过夸张。街道上直冲云霄的金色光束直径增大数倍，但金色气浪向四周扩散。龙震海目瞪口呆，没想到对方竟突破到了半神境界。安阳炼化仙丹1%的力量便已突破至化神境，他坦言自己还是太弱。白黎则表示，若完全炼化仙丹，安阳便可成仙。剑灵提醒安阳，房子已经被突破的动静毁了，今晚无处可去。安阳带着剑灵和白黎来到冯连雪家，冯连雪惊讶不已，得知安阳突破到化神境界，更是震惊的说不出话。联邦总部会议室里，叶青鸾的虚拟投影告知高层们安阳连破2境的消息，众高层哗然震惊，纷纷表示18岁的化神大能太过夸张，蓝星所有化神大能加起来也才9人。宇宙星空中，宙斯和奥丁的神辇踏着星云奔行，来到白上帝的神殿。白上帝在6翼天使的跟随下走出神殿，与宙斯、奥丁进入殿内商议。奥丁询问为何不商讨对付洪荒神明，白上帝却突然示意天使包围3人，坦言计划更改，要吞噬他们以获得超越神明的力量。奥丁愤怒起身质问，宙斯也试图装镇定化解危机，可白上帝心意已决，下令让天使动手。冯连雪家中，冯连雪突然跪倒在地，面色煞白，嘴角溢血。白黎告知安阳，冯连雪身上的神明气息消失了。安阳让冯连雪尝试召唤奥丁虚影，结果召唤失败。与此同时，广场上的奥丁神像剧烈颤抖后坍塌，闭关密室内的拓跋浮生也因与宙斯的联系被斩断，喷出一口鲜血，面露惊骇。联邦总部会议室里，红色警报灯疯狂闪烁，工作人员惊慌汇报，所有与宙斯、奥丁相关的神像全都塌了，疑似发生2起神陨事件。
白上帝神殿外，一道纯白之光冲天而起，神殿轰然炸碎。奥丁咆哮着要与白上帝同归于尽。冯连雪家中刺耳的防空警报响起，广播告知民众发生2起神陨事件，让大家不要惶恐。冯连雪擦了擦嘴角的血，猜测神陨事件与奥丁有关。安阳则怀疑此事与白上帝脱不了干系。希腊神殿内，宙斯的神座出现裂缝后轰然破碎。赫拉惊骇地意识到宙斯陨落，雅典娜等人也满脸震惊。赫拉更是惊恐地表示，感受到灭世之灾即将降临。白上帝神殿内，白上帝吞噬了宙斯和奥丁的神血，还有大量天使的神血被包裹成一个巨大血球。他狂笑着表示，还要吞噬所有神明，以此媲美通天教主。白上帝睁开眼睛，掌心浮现出安阳、白离、剑灵和通天教主的幻影。通天教主、白离和剑灵的幻影依次消散，只留下安阳的幻影。白上帝下令让众天使操控凡间妖魔围攻安阳，试探他的深浅。联邦总部会议室里，高层们担忧不已。短短3天内，雷神、宙斯、奥丁相继陨落，很多人遭到反噬，联邦战力大幅削弱。工作人员匆匆跑来汇报，大量妖魔直奔云海省而去，其中不乏元婴境界的大妖。云海省的防空警报响起，广播通知民众立即撤离，称此次危机等级为灭国级。路人们惊慌失措，纷纷吐槽刚经历神明陨落，又遭遇妖魔入侵。冯连雪家中，冯连雪满心担忧。剑灵表示，妖魔的异动与白上帝和通天教主的试炼有关。云海省上空，滚滚黑云覆盖天空，雷霆闪烁，数之不尽的妖魔漂浮在空中，妖风呼啸，苍穹一片昏暗。这些妖魔眼带血丝，都是被天使蛊惑控制的。龙家大宅院落内，龙震海抬头看着空中的妖魔，深知其中与自己修为相当的就有数百头，可他仍下令让筑基以上的子弟随他一同斩杀妖魔，守护百姓。宇宙星空中，3位6翼天使漂浮着，俯瞰蓝星，认为任务简单，还直言白上帝已突破至神明之上，无需惧怕背靠洪荒的安阳。云海省上空，一头蝙蝠人形态的妖魔率先俯冲而下，想要抢夺安阳，其他妖魔也纷纷躁动起来，向下方冲去。冯连雪家外街道上，安阳下令让诛仙出手，同时让冯连雪闭上眼睛，让百里保护好他。诛仙剑绽放刺目金光，直冲云霄，空间疯狂颤抖。大地震动，金色电弧闪烁。白离撑开保护罩，强劲气流冲刷着防护罩，大地崩碎开裂，金光冲破大气层，直冲太空。3位6翼天使慌忙闪避。安阳手持诛仙剑横扫而出，天地失色，时间停滞，所有动作都凝固了。时间恢复流动后，一头头妖魔体表出现裂痕，随后身躯炸开爆碎，天空一片血色。云海省上空，云层被妖魔血液浸染成血色，血雨倾盆而下，天空中的妖魔已荡然一空，血色云层一分为2，露出蔚蓝色天空，空间破碎的裂痕仍残留在苍穹。宇宙星空中，3位6翼天使脖颈腰间出现血线，瞬间被分尸，尸体往下坠落。冯连雪睁开眼睛，抬头看到被展开的天空，震撼不已。白离告知他，安阳不仅斩了所有妖魔，还斩了6翼天使，称他们只是试探的炮灰。龙震海带着龙家子弟御剑停留在半空，看着血云和被分裂的天空，震惊地意识到这是安阳出手的结果。联邦总部会议室里，高层们看着卫星地图上的红点迅速消失并归零，震惊不已。工作人员汇报，不仅仅是云海省，蓝星上的妖魔几乎全部灭绝了。众高层纷纷瞪大双眼，难以置信。云海省半空中，叶青鸾凌空而立，接住一枚血淋淋的妖魔眼珠子。民众的猜测，这是安阳出手的结果。他接到联邦高层的电话，得知全球的妖魔都被杀死了，彻底震惊。希腊神话风格的神殿内，白上帝掐住重伤的赫拉的脖子，赫拉咬牙质问他的目的。白上帝高傲地表示，神明有极限，他不想再当神明，要成为圣人。8翼天使前来汇报，告知安阳杀光了所有妖魔和3位6翼天使，且没有请出通天教主。白上帝笑容收敛，冷斥手下废物，随后手掌发力，扭断了赫拉的脖子。镜头闪过埃及神话神殿、北欧神话神殿、印度神话神殿等，一座座神殿残破不堪，遍布神明尸体。联邦卫星监控室里，工作人员们看着一座座坍塌的神明雕像，目瞪口呆的汇报：除了白上帝和众天使，其他神像全塌了，几乎所有神明都陨落了。叶青鸾突然一口鲜血喷出，震惊地发现自己与赫拉的联系被斩断，遭到了反噬。冯连雪家外街道上，安阳接到联邦高层的电话，对方焦急询问神明陨落的原因。安阳平静告知是白上帝吞噬了诸神，随后便挂断电话，因为白上帝已经来了。云海省上空，白上帝凌空漂浮，双手张开，圣洁的光芒驱散了血色云层。他喃喃自语，吞噬诸神后仍差一步，决定吞噬所有生灵，助自己踏上圣人位格。白上帝下令让众天使吸干人类的生命，让他们不再痛苦。众天使化作白色流光，向蓝星地表四散而去。城市上空，4翼天使飘在高空，凝聚出巨大十字架，随后慈悲面容变得惊悚阴森，眼口流着黑血，发出刺耳尖笑。街道上，路人们痛苦捂耳跪地，一缕缕淡红色的生命能量从他们身上飘起，向天使飘去。修炼者们勉强支撑，震惊地发现神明竟然在吸取人类的寿命。冯连雪家外街道上，白离告知安阳，天使们在吞噬所有生灵的生命。安阳严肃下令，让白离带着冯连雪遁入洪荒界避难，自己则要留下来完成通天教主的试炼。冯连雪担忧不已，安阳却坚定表示，这是师尊的试炼，不可避而不战。街道上，叶青鸾看着周围迅速衰老，变成干尸的路人与动植物，愤怒不已，鼓励身边的修炼者奋起反抗。荒野空地上，龙家小辈在龙震海怀中迅速衰老死亡。龙震海怒而抬头，下令让龙家子弟随他一同斩杀天使。安阳询问剑灵能否请截教的师兄师姐们神将，剑灵表示可以试试，只要安阳心生念想，洪荒大能便能知晓。洪荒截教仙宫殿内，多宝道人、赵公明等截教仙人纷纷向通天教主请命，想要前往蓝星助安阳一臂之力。通天教主微笑应允。
联邦总部大厦楼顶，众高层和工作人员被尖笑声影响，头发逐渐变白，生命力不断流失。他们愤怒地表示要反抗，纷纷唤出武器法宝向空中的天使飞去，却被天使一矛击飞，神兵法宝破碎，众人重伤倒地。就在众人绝望之际，苍穹突然颤抖，一根根巨大的白骨手掌从空间裂痕中探出，石矶娘娘的巨大法相真身傲立于苍穹之上，氏族踩在布满骷髅头与白骨的骨莲上。石矶娘娘冷笑询问，是否是这些小神试图窃取圣人道骨？随后唤出泰勒剑，剑分千千万万，布满整片苍穹，甚至突破大气层，挤满蓝星之外的星空。无数泰勒剑如倾盆大雨般向天使泼去，天使瞬间被扎成刺猬，惨叫着陨落。联邦高层们震惊不已，没想到这尊洪荒神明竟是受安阳之邀而来。烈火焚烧的荒野上，龙震海断剑插地，单膝跪地，口吐鲜血，看着身边龙家子弟的尸体，绝望苦笑。突然，苍穹剧烈颤抖，空间裂痕中溢出火焰，十几道火龙卷化作火龙冲上苍穹。螺旋的巨大法相真身神降于世，他自称通天教主门下弟子，受安阳师弟之邀前来屠神。螺旋3张脸呈现怒目法相，6条手臂掐着不同印诀，火焰化作6条巨大火龙，向天使咆哮扑咬而去。天使被火龙吞噬，发出凄厉的惨叫。联邦分部的卫星监控室里，工作人员震惊地发现，全球都在发生神降现象，连忙想要通知总部。画面闪过4座不同的城市上空，乌云仙、金箍仙、球手仙、长耳定光仙等截教仙人的巨大金身法相相继神降，空间颤动，电弧闪烁，场面震撼。冯连雪家外街道上，剑灵告知安阳，除了通天教主，截教众仙全都来了。城市上空，白上帝正闭眼吸收着生灵的生命力，突然淡红色气体凭空消失，他睁开双眼，感知到洪荒的气息。白上帝身影一闪，出现在安阳和剑灵面前，询问是不是安阳请出了通天教主，数以万计的天使都被屠杀。安阳嘴角扬起，自信回应：杀他无需师尊出手。白上帝冷笑，认为安阳在嘴硬，随即展开巨大的虚幻神明法相，喊话让通天教主现身，否则便杀了安阳。可下一秒，白上帝的法相突然抬头，看到宇宙星空的空间如镜子般支离破碎，归灵圣母的妙曼身姿从星空碎片中走出，俯瞰整个蓝星，她的体型比蓝星还要庞大。白上帝捂住眼睛惨叫起来，金色神血从眼中流出，他惊骇不已，没想到通天教主的弟子竟有如此修为。联邦分部监控室里，工作人员们看着屏幕中归灵圣母的身影，惊恐地发现这尊洪荒神明比白上帝还要恐怖。白上帝的法相勉强复原，心有余悸地喘着气，可空间再次剧烈战栗。精灵圣母的巨大法相身躯凝聚而成，与归灵圣母相对，围住蓝星。精灵圣母身化3头6臂，手握6件法宝，3张嘴同时开口，告知白上帝自己受安阳之邀而来。亿万星辰汇聚，化作9品金莲宝座。无当圣母的巨大法相身躯站在莲座上，手中握着拂尘，温柔询问安阳是否来迟。安阳抬头礼貌回应，称3位师姐来的正是时候。白上帝浑身战栗，冷汗涔涔，没想到还有洪荒神明赶来。多宝道人的豪迈大笑声从空中传来，白上帝震惊抬头，发现又有一尊洪荒大能降临。宇宙星空中，万千星辰剧烈震颤，星空画面开裂破碎，洪荒世界的仙家景色缓缓呈现。多宝道人撑开袖袍，飞出数之不尽的洪荒法宝，铺成一道长桥，从洪荒直达蓝星。多宝道人踏着法宝长桥而来，龙凤盘旋相迎，他的身躯与法宝长桥、龙凤一同化作金色星光，凝聚成比蓝星还巨大的法相身躯。多宝道人、精灵圣母、归灵圣母、无当圣母分别在4个方位俯瞰蓝星，压迫感极强。白上帝咬紧牙关抬头，身躯颤抖，皮肤出现裂痕，金色神血渗出，他不甘咆哮，绽放圣洁白光，16对白色翅膀铺满天空，巨大的白色镶金边十字架出现，蓝星空间剧烈颤抖。多宝道人冷漠冷哼，称萤火安敢与皓月争辉，随后抬起一掌，掌上悬浮着无数文字，一掌向蓝星压下。白上帝抬头看到巨大的手掌俯冲而来，瞳孔收缩，怒吼着让翅膀合拢抵挡，可翅膀瞬间破碎，十字架也裂开破碎，白上帝的法相被巨掌狠狠摁在城市之上，蓝星震颤，白光散去。破碎的城市中，白上帝的法相躺在巨大掌印里，浑身遍布裂痕，吐血不止。他深知差距悬殊，想要逃走，日后再杀入洪荒。精灵圣母冷漠开口，称白上帝冥顽不灵，6件法宝绽放金光，凝聚6道粗壮光束，射向蓝星，插在白上帝4肢与身躯，贯穿整个蓝星。白上帝发出凄厉的惨叫。归灵圣母张口吐出日月珠，烈焰与寒气交织的巨大螺旋光束直坠而下，洞穿白上帝的胸膛。无当圣母拂尘一挥，点点金色星光如陨石雨般砸在白上帝身上，白上帝的法相身躯瞬间破碎，恢复正常体型后，狼狈单膝跪地，身上遍布血洞。白上帝半跪在地，虚弱却不甘，称自己不可能死在安阳这种凡人手里。他伸手插入胸膛，挖出流着金色神血的心脏，钻爆心脏，以肉身为代价换取逃生机会。绽放纯白色光华的神魂化作金红白光，直冲云霄。安阳严肃下令，让诛仙请出其他3把剑，诛杀白上帝。剑灵闭眼，体表金光流动。洪荒截教大殿内，戮仙剑、现仙剑、绝仙剑散发着不同光华，在通天教主的示意下直冲蓝星。3色光束落在安阳身边，化作3把剑，与诛仙剑并列漂浮。安阳肃穆大喊：诛仙剑阵起阵！刹那间天昏的黑，4把剑化作流光飞向4个方位，再化作耀眼光束冲天而起，在高空倒悬，释放能量，凝聚出千千万万把4色神剑，铺满整片苍穹，剑尖全都对准白上帝的神魂。安阳一声杀，无数4色神剑化作洪流冲向白上帝，将他淹没。光波交织后，一圈金光扩散，驱散昏暗，天空恢复蔚蓝，星光点点洒落，4把巨大神剑扔到悬于苍穹之上。白上帝的神像广场上，神像颤抖坍塌，标志着他彻底陨落。
破碎的城市中，联邦高层们抬头看着落下的星光和天上的4把神剑，震撼地意识到白上帝已经陨落。突然，苍穹颤抖，一朵巨大青莲缓缓浮现，遮天蔽日，紫气铺满蓝星上空与星空，一道道各色流光从不同方向飞来，化作多宝道人、龟灵圣母、三霄娘娘等截教弟子，他们凌空而立，排列有序，向青莲同时作揖，震天齐呼，恭迎通天师尊。宇宙星空中，无数星云向蓝星飞来，汇聚凝聚成通天教主庞大的功德法相。他面无表情俯瞰蓝星，脑后功德经轮缓缓旋转。通天教主宣布，今日起安阳成为截教核心弟子，诛仙4剑交由他保管，同时收冯连雪为弟子，希望2人好生修行，早日成仙。安阳郑重作揖谢恩。通天教主伸出大手，掌心出现金色漩涡，将蓝星及宇宙中的无数星辰、星云、星系全部吸入。地水风火4种元素在掌心宇宙的4个方位出现，宇宙不断崩坏重组。随后，通天教主将整片宇宙泼洒而出，无数星云洒满混沌虚空，宇宙再现。完好无损的都市里，路人们从地上爬起来，茫然四顾，发现自己竟然死而复生。他们震惊地看到，宙斯神像已经变成了通天教主的神像。联邦大楼楼顶，众高层震撼不已，亲身感受着圣人的力量。街道上，叶青鸾笑着喃喃自语，又被安阳救了一次。冯连雪家外，白离带着冯连雪回来，冯连雪喜极而泣，扑入安阳怀中。4道光束落下，化作4个剑灵，诛仙剑剑灵微笑着向安阳行礼。安阳感慨，他笑起来很好看。自此，蓝星恢复和平，生灵复生，截教信仰传遍4方世界。